师父说过，一言一住莫非禅定，所以我不把金钱看得重，我赚的钱呢，除了家用，也会布施及参加法会，所以也没有积蓄。但我有两个小孩要养，如果这样继续下去，都没有存钱，这样对吗？还是我应该不要布施，存钱以后啊，给小孩教育金及急需之用？这个问题我们讲的很多，可见的你没有用心听经，你才发生这些问题。佛教我们布施，不是叫我们勉强，佛不勉强一个人，只是劝导。但是你自己一定要量力而为。那么你有家庭，你有负担，你一定要考虑家庭最低生活的这个需要。有多余的，这才可以修布施帮助别人。这个是正确的。如果你完全不考虑自己家庭生活，你全都布施掉了，你就会遭遇困难。那个不是佛教的，那是你自己的迷信，你自己把佛的意思错写了。佛不是这样教你的。伊斯兰教重视布施，但是经典里面规定收入是十分之一。十分之一了，不是叫你完全布施。那我们能够懂得这个道理，就是说量力而为。欢欢喜喜诚诚恳恳去做。有一些布施不需要花钱。所以佛法里面布施有两种啊。外财布施，内财布施。内财布施做义工啊。你们这里需要帮忙，我到这里来帮忙做一天，这是用我的体力啊，用我的能力，用我的智慧来布施。比财布施功德还大。财布施是外财。叫内财布施，这就要懂啊。人人都可以修啊。我们如果有假日的话，你比如这个道场里面需要帮忙，我们来帮一天帮两天，甚至于帮一个小时两个小时。都叫布施。所以布施大家都不要想到钱上去了，你想的范围太窄小了。很大很大的范围。那我们懂得这些佛经的道理，人家有困难我们讲解给他听，这叫法布施，你帮助他解决问题。那法布施的功德又超过财布施，因为佛在经上讲了多少大千世界七宝布施都比不上为人说四句偈。四句偈可以叫那个人觉悟开悟啊，大千七宝布施供养别人就不开悟啊。这就是一切布施的这个法布施为最，你懂这个道理。所以好好的学，好好的做，做出来给人看也是布施。不要说话，我做出样子给你看，让你看了能感动就布施了。所以布施的范围很广，我们要懂得。任何一个人都可以修圆满的布施，成就圆满的功德，不一定是有钱人可以做，没有钱人不能做，没这个道理，佛法是平等法，功德也是平等。